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鹏。今天我们来做一个广东的生炒鱼片。这个鱼片呀，该怎样去炒才不容易碎掉呢？这个视频我教会你。这样炒出来的鱼片吃起来滑嫩鲜美，不管是下饭下酒都是非常不错的。好了，接下来跟着我的视频一起来了解一下吧。首先我们准备一条被水淹死的生鱼，已经是提前的让店家去鳞去内脏了。将鱼买回来后，我们还需要再一次的给它处理一下，把它腹腔里面的一些贴骨血给它处理干净。把腹腔清理干净以后，接着再用菜刀把身上的一些残留鱼鳞处理干净。我们将鱼给它完全的处理干净以后，接下来进行改刀处理，先把它的鱼头给它切下来。紧接着再用菜刀沿着中间的脊骨把鱼肉给它取出来，就这样一片完整的鱼肉就取出来了。接下来另外的一面还是同样的方法把它取出来，紧接着再用菜刀把上面的鱼排给它取出来。中间的脊骨，我们将鱼鳍用剪刀给它剪下来，去掉，然后再把鱼骨给它改刀切成小块。将全部鱼骨处理好之后，接下来先把它装在小碗里面备用。好了，下一步我们将鱼柳处理一下，锅中不要放油。将铁锅烧热以后，接着将鱼皮给它烫一下，不需要烫太久的，简单的几秒就可以了。因为生炒鱼片它的烹饪时间比较短，而鱼皮又是相对的比较难熟一点，所以我们需要先给它烫一下。另外鱼皮上含有较多的粘液，这样的处理过后还可以起到一个去腥的作用。我们将鱼皮给它简单的烫一下，呈视频中这样子就可以了。接下来把它放在案板上进行改刀处理。把它分切成薄片，不需要太薄，也不用太厚。太薄的话没有口感，而太厚的话又不容易成熟。厚度的话大概是 0.3 公分左右就可以了。将鱼片全部切好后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大概视频中这样的厚度就可以了。将鱼片全部的切好后，接着把它放进碗里面。然后在碗里面添加满清水，将鱼片给它清洗一下，用手给它轻轻的抓拌2分钟，将鱼片里面的血水和脏东西给它清理出来。我们将鱼片给它第一遍清洗干净以后，接着控水捞出来，再往里面重新的添加满清水，继续的清洗一下。经过这样的清洗过后，鱼肉基本没有什么腥味，而且鱼肉也比较洁白。我们将鱼肉彻底清洗干净以后，接着控水捞出来，放在碗里面。接下来开始调味，往里面添加适量的食盐，一点点的鸡精和少许的白糖，最后再往里面添加适量的玉米淀粉，然后下手给它抓拌一下，给它抓拌均匀，给它不停的抓拌1分钟，让鱼片给它吸收味道。我们在腌制的时候一定要添加少许淀粉，这样的话可以让鱼片吃起来更加滑嫩。我们将鱼片彻底的抓拌均匀之后，接下来再往里面添加适量的花生油，添加少许花生油可以锁住水分，而且还可以防止鱼片粘连在一起。然后再给它简单抓拌几下，把它抓拌均匀，先放开一旁备用。紧接着再准备小块生姜，把它改刀切成薄片，姜片切好以后，我们再准备小把小葱，把葱白切下来，再改刀切成小段。再准备1到2个青椒，先把它从中间对半切开，然后再去掉里面的辣椒籽。最后
我们再将它改刀切成青椒丝。紧接着再准备一个红辣椒，同样的将它改刀切成红椒丝。最后我们再准备小个洋葱，把它头尾切下来去掉，然后再对半切开，最后再切成洋葱丝。把洋葱丝全部切好后，把它装在碗里面备用。就这样，我们的所有材料已经是准备完毕。接下来将鱼骨处理一下，热锅下油，把油烧热以后，接着下鱼骨，用小火给它煎一下。鱼片我们今天做生炒，而这个鱼骨也不要浪费了，今天用鱼骨做一个非常鲜美的鱼骨豆腐汤。这一步需要先把鱼骨给它煎一下，把它煎至金黄色。煎过的鱼骨没有腥味，而且喝起来更加浓郁，也更加的好喝。我们将鱼骨用小火把它煎香以后，接着再往里面添加适量的开水，然后再开大火把它咕嘟一下，就可以看到汤色会慢慢的变得浓白起来了。紧接着再给它转到砂锅里面，如果水少的话，可以再添加少许的开水。接下来再往里面添加少许切块的豆腐，如果家里面有条件的话，还可以再添加少许的裙带菜，这样的话喝起来会更加的鲜美哦。我们在做鱼汤的时候一定要开大火去煮，这样的话汤色会更加浓白。最后在调味的时候，只需要添加少许食盐进行调味就可以了。在出锅之前，再往里面添加少许泡好的枸杞。就这样，这个非常鲜美的鱼骨豆腐汤就制作完成了。接下来我们开始制作生炒鱼片。首先锅里面添加少许的油，然后再把切好的姜葱放进锅中，开小火给它慢慢的翻炒一下，先把姜葱给它炒出香味。把姜葱炒香以后，接着再把腌制好的鱼片给它放进来，然后再立刻的调为大火，将鱼片给它摊开来炒，用锅铲给它快速的进行翻炒，让鱼片可以均匀的受热和成熟。这一步我们需要先把鱼片给它快速的翻炒至5成熟。鱼片炒至5成熟以后，接着再把青红椒丝和洋葱丝放进来，然后再继续的开大火，将它快速的翻炒均匀，将食材给它炒至成熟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看到这里了，如果觉得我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那么就麻烦您对屏幕帮我点赞呗。您的每个点赞和留言都是我前进最大的动力，在这里感谢您了。我们在炒鱼片的时候不用翻炒太久，只需要将鱼片炒至刚好成熟就可以了。哇，真的是太香了！将鱼片大火炒熟以后，立刻的关火出锅装盘，最后在上面撒上少许炒熟的花生碎和白芝麻就可以了。就这样，一道非常鲜香美味的生炒鱼片就做好了。这样做出来的鱼片滑嫩鲜美，不管是下饭下酒都是非常不错的。如果您也喜欢的话，可以收藏起来，改天试做一下。好了，今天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吧，拜拜。